早点跟我电话联系就好了，我还奇怪呢。对，您怎么那么关心我们村？景，好的好的，希望您有时间能回来看看。再见。有人要回来了吗？对，太好了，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好，那回来以后让他去鱼塘，那儿正缺人呢。秀姨，我是说啊，希望他回来，他是一个老华侨。华侨？竹琴老人的弟弟。 什么？你确定是朱琴老人的弟弟？确定。没想到，真的没想到，老人盼了一辈子，等了一辈子，唱了一辈子，就是为了他这个弟弟。但是他现在却走了。 他知道哥哥走了，在电话那边哭了好久。是啊，这就叫一把竹琴，兄弟情长，却是生死两茫。一剪黄钗论长裙。 按说时间差不多了，但这个时间可能到了。
刘老先生，您的哥哥生前就是坐在这儿。每当江上有船经过，他就开始唱起竹琴。他希望船上坐着自己的弟弟，听到竹琴的声音，就能回家。这一等。 哥哥，我是你的小毛弟文江啊，我回来看你了。你等了我70年，我也找了你70年呐，哥哥。 哥哥，我回来了。 我回来晚了，哥哥。 大家安静一下，安静一下，大家静一静，静一静。今天啊，我们为了欢迎在外漂泊70年的海外游子刘老先生荣归故里，我就跟大家说两句。非常感谢刘老先生这次回来，专门呢为我们村捐助了这艘漂亮的游轮。 是为了支持我们村的旅游事业，这是一位游子对故乡永远不变的乡愁和情怀。在这儿，我代表村委，代表全体村民，向刘老先生表示感谢。下面啊，咱们就请刘老先生给咱们说两句，好不好？ 乡亲们呐，谢谢你们对我的盛情接待。少小离家老大归，转眼我离开家乡已经70年了。还记得那个时候。 我们这儿穷啊，沿江拉纤的纤夫都是光着脚、光着脊梁，一步一行泪，在江边讨生活。我们用的火柴叫洋火，骑的自行车叫洋车，就连吃的土豆都叫洋芋啊！哎。 那个时候，觉得外国什么都是好的，就连月亮也比中国的圆。
我这次回来，一踏上国土，我就大吃一惊。虽然在国外也听说中国富强了，但没想到有这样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我所到之处，高楼林立，车流如潮，我们有全世界最发达的高速公路和最先进的高铁，就连我们买东西都已经用手机支付。我这一路惊喜不断，让我这个漂泊海外多年的游子由衷为国家的富强感到自豪。我记得在飞机上遇见了几个外国人，他们呢用流利的中国话跟我交流，这说明我们中国已经走向世界，世界也在拥抱中国。今日之中国不仅是中国之中国，也是亚洲之中国，世界之中国呀。好，我走过世界上很多地方，不管走到哪里，只要看到月亮，我首先想到的就是印在我心中的故乡的月亮。那不但是一种思念，也是无法割舍的家国情怀。今天我最想说的是，祖国我回来了，故乡我回来了。人是家乡好，月是故乡明啊。